央疫情指挥中心所呼吁的，包括减少这个大型群聚活动，避免到人潮拥挤的地方，这个减少这个参会等等。那我想很具体的，我们有几个工作要跟大家报告。第一个就是这个新春团拜，包括走春发福袋，包括桃园灯会，包括我们大型的集会以及大型的群聚活动，那都停止。有些这个集会可以或者活动可以延期，我们就尽量全部都延期。那这些我就请各单位就按照包括像观光旅游局像民政局等等这个部分呢就即刻起来执行。那第二部分是这个8大场所，那么强制戴口罩，那也包括像市场摊商跟顾客都必须要戴口罩，那也要停止试吃或试用的活动。这个部分呢，我们也请卫生局跟经发局要执行。那有关这个今天公布的2个足迹，一个是机场捷运 A7 站，那么 A7 站除了进行消毒以外，那么 A7 站的工作人员也必须进行自主健康管理，那而且不得这个混班支援到其他各站。那另外一个足迹点，南门市场明天休市1天全面消毒。那另外我们针对11家责任医院，那么我们有6家区域医院，那么提高急诊、门诊、住院以及重症这个部分的联防机制，那基本上都已经完成协调。那但是呢，11家应变责任医院的部分，我们一样停止探病，那陪病只限1人，而且要采取实名制。那有关我们政府部门跟学校单位，那么学校的这个明天的部分学校有办这个结业式，因为寒假即将来临，那结业式请教育局通知都取消，改成线上或广播的方式，提醒寒假的注意事项。那我们尾牙已经取消了，不过我们也建立企业或社团的大型尾牙，那么也能够取消或延期。那另外呢，这个也要呼吁所有的市民，因为现在的疫情还没有结束，那么许多的采检疫调工作仍然在进行。那因为都有社区的足迹，所以我们有不确定的风险，因此也建议市民那么尽量的这个出入各场所都要佩戴口罩，那么要勤洗手，要多做酒精消毒，那也要经常量测体温。那如果有症状或者有到过这个群聚风险较高的地方，可以打电话11922，或者是另外一条专线，这个3340935，分机是3039，也可以让卫生局专线，那么可以来转介来采检，或者是其他的这个防疫的问题的咨商。那我想，因为中央疫情指挥中心对这一次这个医院感染，那衍生到这个社区感染的这疫情状况，跟市政府密切的合作。那我们认为社区的这个疫情风险是提高的，防疫等级必须要立刻提高。那我们会逐步的视疫情的状况，那么再增加其他的防疫的规范。那细节的部分就请我们等一下看大家有没有需要请